苏花改工程永春隧道路段将当地排水引入附近一条区域排水，居民担忧本身就已经无法负荷的排水系统将造成水患加剧。今天地方就前往关切，要求苏花改工程处要改善。苏花改永春隧道路段施工规划排水流入现有的一条区域排水，由于下游的排水断面缩减，只靠小箱涵排水，平时已难负荷大雨，每季台风更造成严重的淹水。居民担忧苏花改的排水系统设计将造成水患加剧，威胁居民的生命财产安全。今天镇民代表会主席、镇民代表、镇长以及居民等人前往关切，表达不满，要求苏花改工程处变更设计，否则不排除发动抗争。多落来哦，真大哦，安尼，浪浪叫安尼，直直直来哦，安尼惊死正经的。就你这类是不应该安尼做，你再注意这因那是讲自然排水是家己消消不清水，不应该再注意拢过老李亚去。啊，老李亚去是后摆因那人要来做，因为这个后面。没事啊，台湾是因那个因个家来起来，你讲是因个家起来。先去看看你水边哪消啊！啊，你看靠边管内面，你拢无看。昆明路下面先用水去流啦，啊，原有遮就一条山水的心，你也好水。啊，因为这出到尾也是一个湘涵啊，尔，伊并不是讲像咱安尼现在的代志，老一个湘涵都四五六十年前做甲大，都拢无够改善，啊，就是搞一个靠一个盐坑哩排水出来啊。各位在百姓来讲，咱这边啊，马龙角地，流人讲吼，啊，流较大河来讲，水就排袂去啊。我再讲，啊，我配合到这沙界了后，要讲对不啊？啊，要甲会引一寡过咱这个啊公馆路这边开的，反正讲根本就无可能代志嘛。希望应该是吼，咱真如何变得用水，所以讲哦，未做进前啦。啊，希望讲吼，咱沙界这边吼，会当哦变更设计，卖造成哦咱这个啊沙公馆路这边所有的在百姓吼啊造成生命财产问题。希望这里、個、你时间的时啊，这个排水的问题嘛好，哦会当会困扰到地方的问题嘛好，啊做成彻底解决，啊无咱的百姓也变强。对此，苏花改工程处人员表示，当初的排水系统规划已经考量到当地整体排水，若居民有意见，他们会再做检讨。我了解是安尼啦，其实我当初伫这个设计时阵吼，就已经有去考量这个区域排水的容量啦。啊，所以当初我的中心顾问这边也有去考量这部分啦，所以水才会往这边去排啦。那没关系啊，就是我们回去，我们再请我们中心这边，我们再来检讨看看啦。宜兰新闻记者许世民采访报道。